来吧，福仔，福仔刚起床了，耶、yeah, ，就是在等你。啥？怎么又？啊，经典。你又可以点了、哦。哎、欸，这次不要点装备，不点武器，不要点这三个，不要点这四个，这四个之后再说。帮我点这些，然后这等于是裸点哦。什么意思？24%的几率，对。啊。然后点一次120,000，我们就点到加7就停下来。可是我15%招募都会常常没有东西。可是这里有6个装备给你点，你只要召唤出几只就好了。哦，来吧，交给你了，福仔，这是一支片了。好哦，嗯哼，那我先点哪一个？都可，你先从血量的开始点。哦，早知道继续睡觉了。哎、欸，还好，我刚才在等你，想说你还在睡，先点这三件有血量的。把压力丢给福仔。先点这三件，好，来吧，交给你了。哈，先点这三件，哪三件？这个衣服、鞋子跟披肩。那我先点披肩好了，都可以，24%。哦，好啦，是不是24%。然后输了就点回家舞，然后再往上点，点一次120,000，这边总共可以点20次。好，对，我们就钱都 all in 哦，2,400,000拼加四，拼加7。那我先点一个吗？还是对对，就先点一个。会不会下去吧？会，只要失败了，76%的机会直接归五。哈，超残忍！你确定不是自己来？没有，差了，反正谁点都一样。可恶！我只是想要来跟你拖时间而已。好吧。可恶，好咯。对，那我先点一个。嗯，就点吧。他不能吃幸运蒸蛋。没有，这里没有那种东西，很贵，这里东西都很贵。哦，好吧。今天不有地方，等一下就有楼梯了。点完这个，准备好，那我等你七哦。嗯嗯，好，预备，1,2,3,4,5,6，七。哦，哎，直接，勾选，好紧张，好紧张，勾选，勾选，好，好紧张，好紧张，拜托，加七，加。啊！没事，再点。哎、欸，没有，就点回家我，他掉下去了。哦、oh. ，就掉下去了。现在刚加6啊，刚加六要升加7，现在失败加5，那就直接点，这个不会失败。哦、oh, ，这不会失败。哎、欸，这不会失败，只是会越少次就越省钱而已。Oh. 来吧，负债，赶、oh. 快，赶快，赶快。好，这个应该没有问题。哇，继续掉吗？就继续啊，继续，他不会掉， oh, 他不会掉，他就是归在加5了。7%哎、欸，不，两次，3成的几率、欸，可以吧？40%。哎、欸，30%，我30%还这么不好点哦、喔，三下了，可以了，三下，啊，拉夫你按一下，哦，拜托，你点错滑鼠，哦，哦，有了，好，继续，哦、加6拼加7，哦、啊，对，啊，不用按叉，拜托啊，我想加7哦。裸点呢、欸？好啦，你要换别的吗？不用，没有换线，你也没线可以换，我是要换别的装备啊，没有，就继续啊。好啊，你要换也可以的，鞋子跟衣服。好，好啊，算了啊，哦，都可以。你觉得要点点吗？没啥，都一样，反正我。可恶，好可怕啊！好啦，不然换别的好。好，上吧。啊、真的好啊，上楼，直接上哦。哎、欸，加七，加七，加七，又下去了，再来，先把它补回加6再说。这个已经很烂了、欸，这个不会失败，这个不会失败。就是不会下去了，但是会失败了，讲错。第二次敲三下，然后就敲三下。对，你也不知道，他只有第三下的时候会变。哎、欸，就这样，来继续啊，继续啊。第三次没有嘞。没差，就是在喷钱而已啊，其实没什么啦。哇、哦，傻眼，那我点这个。啊、先点回加6，先点回加6。哦。先点回加6，先点回加6。哦，有了，那你可以再选其他的。好、啊，不然继续他好了。好。好。拜托！啊，怎么又掉了？继续啊！钱还够，钱还够，给你挥霍！拜托，30！哦，有了，好，再一次，第四次拼加7，差不多了吧？25%，四次过一次，应该很合理了吧？3,4,5,6,7，上！甘霖老师，哦。你要不要先点另外一个加5加6？我到时候再把它点回来，看有没有机会给他一个加。没有啊，就是加6拼加7，先不管了。我到时候再把它点回加6就好了，对吧？啊，不要，应该不会全部都掉加5吧？没那么惨吧？1,2,3,4,5,6,7，有了！哎、欸，这不能点了。哎、欸，你上榜嘞？有吗？没有，就是大家都会讲，因为这个加7很硬。哦，有了！哎、欸，不要点！你现在不能碰我，滑鼠先移开。好，不要再点这个了。好，可以点另外两件了。哇！哎、欸，裸点上去、欸，来加油！再第二个，连续两个，连点得连过，新时代的东西能不能来这里用呢？拜1,2,3,4,5,6,7，错，加7，哇，升下来了，
哇，滑鼠先移开，滑鼠先移开，转转转，超转，因为不用花那个，哎、欸，虽然说加七升加八，哦，你直接上去，哎、欸，有没有这个加六而已，加七加七 加没有，继续，哎，继续吧，先回加六再说，哎、欸，哇哦，这个按叉叉啊都可以，按叉叉的，因为按这个它会一直显示有点烦。哦。哎，你要不要？有没有点？不要，都给你。你现在多少钱啊？真的可以一直按哦。哎、欸，还有12万、嗯，其实点不了太多啊。就是你看，都已经这样子，我们钱还是不够花。加七，拜托，三件加七，行不行？行不行？行不行？五六七，啊，没有，没事，他钱我还你。还有这时候有金店，重新点一次。好，小心我不要点到另外两个，那个防具跟那个不要点，很贵。好，没事，这个也没亏。欸，他要给你再补一次啊，亏了。哦，有时候他会给你，是不是？就是因为有开特权的关系，他会返还。七，六。啊，该不会？六。六，没有。完了。可以学，对啊，可以换一下。没有。不用，给你，都给你，都给你，全部都给你。六六六六六六六。点完这个我就要换游戏。加六。哦，没事，有返还。我操，哦，傻眼。继续。他是全部返还。对，就全部返还，连钱都还给你。哦。啊！可恶，那这个算好吗？一二三，哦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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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准备好，准备好，拼加七，拼加七，拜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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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不要再活，不要再五年不换手机了，太浪费了，该换就要换。五六七，拜托拜托，哦，下剩三十几万了，快没钱了，没关系啊，这个钱就欧进下去了，200多万，两件加七，这样划算吗？其实我不知道，可是这已经是白嫖了，我觉得还不错。哇，为什么有白条？没有啦，就是你不用那个防爆点上去。哎、欸，没钱了，12万，我看一下有没有机会有钱。有没有哪里可以升钱的？好像，哎、欸，有吗？有吗？有吗？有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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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，刚好最后一个钱来了来了，福仔，刚刚5万块，这个游戏很穷啊。这个游戏虽然说现在很给你很多钱了，哎、欸，你还要给我搭钱回家。给我一些钱搭车回家，拜托。好，最后一下，我们240万两件加七，你觉得划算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。对啊，刚刚这样到底划算还是不划算？刚刚有十几下有了。对，可是就省下一些彩钻了。哦。对，可是彩钻之后可能要点上去，还是要用彩钻，不然真的太贵了。哎，再一次哦。嗯哼。四分之一，可以吧？我刚刚失败了好几次。只要再一次，三件七就毕业了。哎、欸，不是，就真的毕业了。好。这应该是特四的毕业。好，准备喽！好，加油，加气，加气，加气！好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！啊！好了，下课，没钱了、哦，点不起来了，真的，真的没钱了，穷了，穷了，穷了。穷了，穷了，穷了，穷了！好啦，感谢我们的福仔，有啦有啦，两件上去，这件加六指日可待啦，随便就给他上去了。猪，哎，这个真的有点可怕。我觉得这个东西应该会常出吧。这种东西就是未来如果没有东西也不会去点了，对吧？就是一定要有这个东西他才会去点它，不然的话真的太可怕了，真的太可怕了。只要知道有这个东西，早知道之前就不会点了，你知道吗？对吧？